天生丽质男子气。Nice。你的演技太拙劣，被人一眼看穿了。赞儿。导演，导演，你是不是被男主的美貌迷晕了呀？都忘记提醒男主做的自己衣服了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。听着音乐，我只想说一声了不起。导演，导演，为什么你的拍摄角度总是这么刁钻，专门找男主不好看的地方拍呀？小时候，导演嫉妒男主美貌，实锤实锤实锤！导演，求求你放。